宗子，今天带你去洗澡，我要把你扔到湖里去。此时他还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今天我妹妹也来了，放暑假了嘛，刚好带着孩子过来玩一玩。糯米，走吧。糯米非常怕小孩，所以他贴着我走。一来到湖边，发现只有马达跟在我们旁边，糯米跟宗子都跑去玩了。那待会儿就先把马达扔下去吧。我今天本来想游到对面去，但是天色已晚，估计也拍不太清楚，风浪好像还有点大，游起来估计挺吃力的。等下次找个风平浪静的日子来挑战一下自己。把狗扔下去之前，我先把自己丢下去，还是太热了，先凉快凉快。仰泳还是最省力的，可以随便让它飘，飘到哪里算哪里。你们是不是也想下来泡一下澡？来来来，带你们来泡一下。我妹妹从小怕水，所以到现在都没学会游泳。今天游不了全程，就游个小一半再回来吧。马达，不要怕，马达有点害怕呀。自从上次抱了我家猫，我就开始对抱狗抱猫都上瘾了，一天不抱浑身难受。马达好好抱啊，它身上好多肉。马达，你下去吧，旁边下去，走。白鹿，白鹿。马达第一次被带到这么深的湖里面，他还是有点害怕的。我妹妹有点羡慕这个狗子，天生会游泳。脸上会游泳啊，我怎么管给你。我玩了一会儿，刚好粽子回来了，不过糯米没有过来。哎，他走掉了。这个粽子好像有不祥的预感，他带着马达跑开了。大家看到那个闪闪的波光吗？那个点点都是鱼在冒头。玩到一半的时候，我爸也过来炸鱼了，他好像把马达跟粽子带回来了。你的眼睛来不来？粽子又来了，粽子又回来了。粽子来来回回还是逃不过我的魔掌。关不紧。粽子特别抗拒，抱他跟抱一只猪一样。这是粽子第一次被我扔到湖里。今天我在粽子这边的信用度又降低了，估计以后来到湖边我就摸不到它了。差不多回家了，太阳也快下去了，粽子今天从头到尾都凉快了一下，不知道它的心有没有凉。哎呀，粽子提前回家了，不过现在不信任我了。糯米，过来，不要怕。糯米过来，糯米好怕小孩子啊，好怕我外甥。糯米过来过来过来，吓得他往外跑。糯米不要怕，过来过来过来，不要怕，你今天不过去，你今天过去也要把你丢下去。粽子，粽子，糯米过来，马达过来，马达过来过来，那两个家伙都不太信任我了，哎呦。有点后悔强行把他们丢下去。蛋黄好瘦啊，弄点那鱼拌粥给他吃，看看他吃不吃。来吧，马达不要抢啊，马达不要抢。咪咪，嗨。
又来等饭吃了。喵，又想来蹭我。过两天就有人把它领养走了，最后看它吃几餐吧。我家的月饼又睡在我家这个门的石墩子上，它好喜欢睡在这里。这里看到的比较远，能看到整个村里面的四条路，这里是个十字路口。月饼，小月饼，哎呀，我上来了。月饼，月饼，我上来了。有虫子吗？我要给你用驱虫药了。再过几天，这个月又到驱虫的时间了。它睡得很舒服啊，它仰着头睡，那个胡子朝天。哇，好凉快！它睡这一块，能吹到四面八方的风。